金夫人，傅老爷上车送他到机场。金夫人，你听我说，金老爷不能被强行带走，得再检查一次。确定他是否无恙，否则就这样上飞机的话，会有生命危险。检查什么？要等金三郎来害老爷的命吗？我非把他送到美国去不可。病人刚刚受到惊吓和胁迫，生命迹象不稳定，我不能看着你们就这样把他带走。爷爷，爸，你想说什么？ 是，老爷子，你想去美国疗养是不是？太好了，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会保护好你的，不会让三郎再把你带走了。这难做，走经理。三郎滚！滚！ 你要三郎滚蛋，终止收养。好，喂，你听见了？这是你爸的意思。这是终止领养的声明和一份临时的人事命令，让郑楠做总经理的。老爷子，我本来想等您到美国以后病情稳定一点再让您签，既然您都已经说了，那就按个手印吧。 就好了，老爷就安心去美国吧。宋老爷上车。郝威，用不了几天，我就会让你回来。郑南会把公司移交给你，至于你爸，就交给那儿的看护看守好了。好了，你路上一定要小心。 世文，世文。 起来。
别跪了，别跪了。不，大姐，对不起，我欠你一声道歉，真的对不起，大姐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大姐不知道多担心你，快起来，让大姐看看。这样子好看多了。你这傻孩子，你不是挺机灵的，不是天不怕地不怕吗？怎么会聪明一时糊涂一时，怕大姐骂你怪你？大姐不会的，大姐一想到你吃了这么多苦，大姐的心里就舍不得。大姐，你这么有成就，可我却是一个不学无术的混混，我真的对不起你们。你不回来才是对不起我们呢，我们这辈子唯一的希望不就是一家团圆吗？你怎么能让我们有亲人在眼前却无法相认？什么是手足之间不能好好商量的啊？好了，先坐下吧，坐下说啊。啊，来三郎，你出事之后，我们大家都在想，你会躲到什么地方去？大家猜了半天，应该是会回到厦门的老家，对不对？果然给我们猜对了，我们这几天啊，轮流在机场等，就是想等你出现。你们怎么知道我会逃回厦门呢？落叶归根呢，如果真的没有任何地方，还是会想到自己的老家，宁可在自己的老家做乞丐，总好过在他乡风光但是飘零啊。这些年来，从我被拐走的那天起，就没有一天不想回家，无时无刻我心里面就只有一个愿望，就是能够回家。我现在一无所有，人生一败涂地，我有时候在想，天地之大，何处能容我身？所以我现在就是想回家，因为那里有我一生最快乐的回忆，有我最完整的家。就算是死在故乡，我也会笑着瞑目的。会的，我们一定会一起回家的。但是，史文，逃避不能解决问题。我相信奶奶和爸妈也不希望回到老家的你有案在身，永远都洗刷不了清白。大姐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史文，我希望你投案自首，这样你才有重新做人的机会啊。三郎，你有任何困难，任何担心，以后你都可以经常问雅琪，我想雅琪她一定会想到最好的解决方法的。我不担心什么侵占欺诈罪，
那些都是殷心在我爸面前挑拨的罪名，但是你担心的是命啊。你老实告诉我，你到底杀了多少人？这里面究竟有多少是无辜的人？你放心，我们都不会怪你的。但是你一定要面对问题，才知道该怎么办。没错，我身上是背着不少的命案，但是我绝不后悔，因为那些人都是以前杂耍团的成员，他们没有一个好东西，他们不知道杀了多少人，拐了多少孩子，他们每个人都心狠手辣，没有一点天良，但是他们最后却没有遭到报应，最后是他们内斗，一个个斗不过我爸才被杀的，他们这是罪有应得。那一切的主谋金霸呢？他才是那个最该受到处罚的人，为什么你不但没有对付他，还要认他当父亲？我开始只是委曲求全，假装向他投诚，想找个机会报仇，可是他这几十年来对我真的很好，在我心里面早已经把他当成父亲了，让我下手伤害他，我真的做不到啊。好了，既然你对他那么有情有义，我相信在他的心里也是很疼惜你这个义子的。其实啊，你以前所涉及的案件，我很多年前就做过深入的调查，这些案子如果没有确实的人证物证，年代久远，是很难真的落实罪名的，反倒是殷心告你的部分会比较麻烦。三郎，你自首吧，我们都会同心协力替你争取清白和公道的，不要再躲躲藏藏的了，总有一天我们要光明正大的回厦门，回我们的家，告慰爸妈，好不好？世文，我答应你。你要我们清理的账目都在这里了。世杰，这些你要怎么运用，你做主好了，我支持你的一切决定。
我真的对不起你，毕竟这个是你爸爸辛苦一辈子打下的江山。不要这样说，这几十年来，是你呀，把我们盛国鞋厂经营成这个规模。这间工厂，这个家，你付出的心血不比任何人少。 今天如果你要拿去救世文，我一定会支持你的。爸，秦三郎涉嫌的罪名不少，保释金很高，没错，但我们把这一切都换成现金，还不够救他吗？这目前和解金的部分是够了，但是后续还要打官司，还要和金家谈和解。 假如英星他愿意和解，就算再多的和解金，我们也愿意付。现在只要能还世文清白和自由，这一切都值得。没错，钱财散尽了，还能再赚回来。但是亲情和血缘是无法取代的。你们和世文错过了那么长的人生，剩下来的日子。 一定要好好团圆。金三郎叫我来找孙翔，可我根本就见不到孙翔一面。没关系，老子就天天在这儿守着，总有一天等到。 董事长人来了，请。请坐，刘老板。你说，有很重要的事要跟我说。现在可以直说了。孙老板，我知道你想拿下全中国制鞋的内需市场，你想要把台湾的技术跟所有流程全面复制，所以你才不惜重金跟我抢爱达的订单。 现在我决定告诉你，我打算全面退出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愿意把我的盛国鞋厂便宜卖给你，再加上之前金三郎他所成立的工业器材进口公司，他们进口了一批顶级的意大利设备，他也愿意以市价的六折卖给你。我们盛国鞋厂已经有60几年的历史，一切都很上轨道，所有有经验的员工也全都是现成的。 我想这笔生意对你来说，应该是十分的划算。你说，你要全面退出？没错。我还打算变卖我全部财产，一点都不留。能够接受得起的，应该只有你。价钱咱们好商量。可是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决定呢？这可需要不小的决心呢。因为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 不过与您无关。是，不过这毕竟不是一笔小生意，我想多了解一些，应该不算过分吧。当然，你有权可以了解一切。说出来你或许不相信，金三郎他其实是我失散多年的大弟，他为了要帮助我。 惹了一身麻烦，现在他被他的养父跟继母告了，所以我跟我的妹妹讨论之后决定，要不惜一切代价，先救他出来再说。我大妹之前是做检察官的，她说金三郎这个案子需要一笔巨额保释金，才能让他重见天日。这以后不管是要打官司，或是要和金家和解，所需要的金额都是无法估计的。不过我和我的内人商量好了。 把工厂房屋全都给卖了，换成现金，要先救出我大弟。你少胡说八道！你怎么可能散尽家财去救你的大弟呢？这为什么不可能呢？他是我的亲人。
之前他也不顾一切的帮助我，现在我也不过是做相同的事情而已，这有什么好奇怪的呢？兄弟姐妹之间，不就是应该要互相帮助的吗？胡说！兄弟姐妹之间不要说互相帮助了，就像陌生人一样不相认的，也不在少数。更何况，还有不少人相互欺骗、出卖、伤害的。孙老板，或许你没有其他的兄弟姐妹，你也没有办法了解我的心情。我的兄弟姐妹从小就失散了。我还记得在我奶奶临终之时，我在她的病床前发过誓，我一定要找到我大弟，我要让我的一家人整整齐齐，好好的团圆。所以这辈子我没有什么愿望，我只希望我的兄弟姐妹们都能够好好的，都能够平安。所以现在我愿意付出所有的财产来完成我们一家人团圆的梦想。现在兄弟姐妹只差一个人了，我的小弟还不知道流落何方，不过没关系，我相信他也会想念家人，只要他有机会，他一定也会回到老家。我和妹妹们都讨论好了，就算为了救金三郎大家都没钱了，但是只要能够筹得出回厦门的机票那就够了。你们要回厦门？没错，我们终究是要回家的。我们一家人决定将回到厦门重新打拼，总有机会赚得到钱的。不求别的，我们只要全家温饱，一家人快乐团聚在一起，比什么都富有。现在唯一遗憾的就是我们最小的小弟还不知道流落何方，他的个性最单纯最善良，我们也最舍不得他。不过我们会在老家等他，将来有一天他一定会回来的。等到他回来的时候，发现一家人都还在，当时他离开的老家跟当初也都是完全一模一样，还是那么的温暖，那么的圆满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比谁都要高兴的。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刘老板，如果我只肯出你要的价钱的一半，你愿意卖吗？我可能需要立即能够动用的现金，但是孙老板，你出价太低的话，我也只好给银行做抵押了。请你好好考虑，孙老板，我的价钱已经很低了。好，你让我再好好想想，我会跟你再联络的。再见。这怎么可能？大哥怎么可能会散尽家财救世文哥？如果他那么重视兄弟感情，当初为什么要把我卖掉呢？这是怎么一回事？不会的，我大哥大姐最疼我了。
他们不会把我卖掉，他们不会的。不会？那你怎么会在我这里呢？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如果你逃回去的话，他们一定再会把你卖给别人。不相信的话，你可以回去找他们。你看你表舅一来找我就是帮你大哥要钱，他们知道你是有钱人的孩子，一定会尽力向你勒索，要讨好处的。不是的，一定不是这样的。你说你大哥登报找你？当然了，你是祥利贸易唯一的传人，跟你相认对他们只有好处啊。如果你要想回那个唯利是图的家，你就回去。不过到时候受伤的人会是你自己。话说的才是对的，我是被大哥卖掉的，他们还来向我讨好处，他们来和我相认只是为了钱，不是为了亲情。如果他们真的在乎我，当初就不会把我卖掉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当初要把我卖掉，却对世文哥那么好？大哥，难道我不是你的兄弟吗？你们真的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吗？为什么？知道了，一定是世文哥把我的事实告诉了大哥，是他叫大哥说这些话的。他们这是精心设计好的，都是为了我们孙家的钱。我不能再上当了，我不能对当初出卖我的人心软。救了他吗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刚好从海边经过，可不知道为什么他往海里跳，因为只有我认识他，所以只好由我来联络你们了。谢谢，真是谢谢你了。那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医生，医生，老莫怎么样了？他吸入了很多水。又是海水，很伤肺，恐怕……医生，求求你，你一定要尽力救他，求求你了。我们已经尽力了，接下来的24小时很关键，就看他熬不熬得过去。这是莫老先生手里紧紧抓着的东西，他落海，或许就是为了找这个贵重的东西，请你们替他保管。师姐，这和你们的链子很像啊。这不是龙形玉坠吗？妈，爸给你的不是狗形玉坠吗？这不就是……这是什么花的？
我们家的坠子是赵生效做的，是华树龙，是他的，我不会认错他，这个绝对是世华的。这是刘世华的链子，那怎么会在老孟手里呢？啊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 先别着急，等老莫醒了再说。莫爷爷，你要振作，老莫，你一定要振作起来啊！你这个死老头，年轻的时候做错了事情，到现在才来跳海赎罪，已经晚了。你赶快给我喘口气呀！你别再装死了，师姐，师姐还在等着你好好给她交代呢。 你醒来呀，老莫，醒了。是，老莫，我在这儿。项链，你是说金链子是吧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项链在我这儿呢。老莫，你先别急，你先把身子养好。 你先好起来再说啊！是啊，那是孙祥的。孙祥？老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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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医生！快叫医生！老莫，你醒醒啊，老莫！你不能这样走啊！ 我还没跟你说，我们真的不怪你，我什么都没来得及说，你不能够这样离开我们呀，老莫。老莫，来了，医生来了，麻烦你们请出去啊，请出去一下，对不起啊，我们要请出去一下。老莫，还是没有心跳，准备电击。嗯。 老莫，你不能够这样离开我们。你一定要活着，才算对得起我们刘家。是，没有错，是你害我爸妈落海，是你让他们死不瞑目。但是这么多年来，你就像是我的爸爸一样守护着我们。你已经赎罪了。 我都还没让你享到清福，你不能够这样走啊！你打算让我一辈子不安心吗？是，是你让我们没了爸爸妈妈，那就请你代替我们的爸爸妈妈，好好的活下去，跟我们回到厦门，到我们刘家祖坟上烧炷香。你不能够什么都不说，就这样一走了之啊，老莫，你听到没有啊，老莫？ 各位，病人暂时恢复了生命迹象。医生，谢谢，谢谢你救了老莫。但是，病人的情况不是很乐观，能不能撑下去还是个未知数，请你们做好思想准备。老莫，你一定要撑下去。 我知道你听见我说的话，好好的活着，陪我回厦门，那个是我们的家，也会是你的家，因为你是我们的家人，永远都是。 董事长，那位姓刘的先生还在楼下，他通过警卫请示，想上来拜访您。我说了一概不见，不管他说多少次都一样。从昨天你一下班，他就在那儿等，现在已经是下午了。
他都快等了一整天了。大楼是公共场所，他愿意待多久就待多久，跟警卫说一声，不管他说多少次都不用回报了，直接回绝。是。不好意思，请再帮我联系一下孙老板。孙董说您不必等了，他不会见你的。你还在等什么？要不要买你的工厂？我还需要评估。你不用再等了。我来是想还你一件东西。有什么东西，交给警卫就好了，他会转交给我的。在把这个东西交给你之前，有些话我想当面跟你说。说过，我有个弟弟，还流落在外。他是一个非常安静的孩子，小时候一起出去玩，他从来都不会吵着要什么东西。往往我们都会买东西，他还是一件东西都不买。后来我们会主动把东西分给他，到最后反而是他的东西最多。所以我这个弟弟他很安静，也很体贴，心眼很细。爸爸累了，他会主动倒杯水放在爸爸的面前，然后又默默地走开。天气冷了，也只有他会记得在奶奶的床边放一条披肩，让奶奶随时可以拿得到。就像你现在，你知道我累了，还会帮我冲这杯咖啡。我这个弟弟，他让人收养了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们兄弟姐妹大家都很担心他，因为他最善良，他最温和，也最容易受欺负。毕竟，当时没有查明收养他的人家是谁，这个确实是我的错。不过现在我很开心，我也可以完全放心，因为他现在过得很好，他的事业非常成功，他也是一个受人尊敬的企业家。但是他为什么不肯和我们兄弟姐妹相认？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是我相信他会这么做一定有他的原因，我们不会勉强他，因为这是他的选择。因为他在小时候他不能够决定自己是不是能够拒绝被领养，但他现在长大了，他有这个权利决定他能不能想不想回来认祖归宗。
其实我想说的只是，想不想回来都没有关系，重点是我们家的大门永远会为他开启。这个是你的链子，还给你。这是奶奶给你的纪念，你把它留着吧。你对我们兄弟姐妹的恨跟厌恶，不要连累到奶奶的身上，因为至死奶奶都深深地爱着你的。需要这张全家福了，你就留在身边吧。至少你还能够记得奶奶、爸爸妈妈他们的模样，你可以记得我们的长相，就算咱们只能够在回忆里面团圆，我也心满意足。要好好地活下去。